当非牛顿流体遇上火车会怎样？把它平稳地放在铁轨上面，等火车经过时会发生什么？据说火车的碾压力超级强大，为了验证这一点，我们先用废弃的火车测试一下威力。首先，我们将一排石头放在铁轨上，火车经过时，石头们全都被碾成了细粉，这种画面看着简直让人心情舒畅。接着，我们又将最坚硬的钻石放在铁轨上，结果火车的碾压力竟然让钻石瞬间崩裂成碎块，由此可见火车的碾压力十分强大。而非牛顿流体有着极其特别的个性，向来吃软不吃硬，就像坐在你旁边的女朋友一样，当你用铁锤重重地击打它，使出的力道足以轻松打死一头牛，但非牛顿流体却瞬间变得像石头一般坚硬无比，直接和你硬碰硬。而当你转变态度，轻轻地将铁锤放在它的表面时，铁锤就会像水一样流入非牛顿流体中。那么，当这种遇强则强的非牛顿流体遇到火车轨道上的超强碾压力，究竟谁会更胜一筹呢？为了得出结论，于是我们决定做一个实验，先将非牛顿流体装入气球中，然后再把气球放在铁轨上，随着火车驶过，气球被瞬间压爆，非牛顿流体在巨大的压力下瞬间被挤压成固态碎片，这些碎片落地后又失去了压力，最终恢复成了液态。看来还是火车的碾压力更胜一筹呀。